德国不喜欢冒险，我们最喜欢的是稳定的，那我们要保持一个平衡。那这个态度在一个改变的非常快的世界，会让我们得到很大的坏处。大家好，我今天想要分享一下一篇很棒的文章，我在经济日报看到的。那这篇文章叫做少了冒险基因，德国如何创新。那这篇文章写得非常的好，因为他们在那边分析德国从一开始非常非常有创意的工业的情况，到现在那到底有发生什么事情了。汽车是德国发明的，我们的很多药，比如说那个阿司匹林也是德国发明的，还有很多非常非常重要的东西，像 MB3 是德国发明的，还有那个 SIM 卡也是，都不用说那个什么核能当然也是了。但是现在好像德国没办法跟上新的发展，尤其那个数位工业，所有的跟网络有关系的事情，其实算美国还有中国他们做的。所以德国遇到非常非常严重的问题。那那些问题是怎么来的？当然是跟政治有关系。然后他们这里那篇文章，他们是写了这个现况也凸显德国新政府面临的艰巨挑战。肖茨 Olaf Scholz 出任总理后，希望重新唤起德国的创新和企业家精神。我们为什么现在要面对这么大的痛苦的一件事情，只要重新发明一下德国的工业。那我们可以说了，虽然没有写出来了，但是当然是我们经过那2005到2021年16年的梅克尔政府，德国的工业就没落了。那这个非常非常的严重的一件事情。然后德国其实他们在这篇文章没有写出来了，但是非常重要的是从2015年开始，德国有一个 brain drain。 那这个表示很多高学历的人他们就离开德国去国外的。那个情况是严重到其实每年大概100万个德国人离开德国。那到底去哪里？那平常是去加拿大、美国、纽西兰、新加坡还有别的亚洲的国家。为什么是这样子？因为第一件事情是德国的那个税就变得非常非常的重，所以在那边工作了没什么可以赚钱机会，所以一半的那个薪水 49.5% 都是给德国政府。再来发展的机会也没有算得很好，而且德国政府还认为他们要支持一下我们传统的工业。我们可以看到德国是在全球的厉害的经济，只有在第六名的，第一个还是美国，那再来是中国，欧盟算第三名，再来印度、英国，那才是德国。平常是那个德国一直在前面的是美国、德国，那再来别的欧洲的国家，中国当然也不用说了，一定是的。那现在已经变成非常非常的后面的。那一个叫做 Christian Miller 的人，他是 German Startup Association 的理事长，他都是说了德国一个非常大的问题，过去一个世纪以来德国表现一直很好，世界各地的客户都乐意购买德国制造的优质产品。问题是德国制造 Made in Germany 已经有失去取得他以前非常好听的那个名声了。我们现在传统的那个德国制造的产品其实越来越没那么重要了。那我们现在看那个新的数位环境，德国以前完全没有在管这方面的工业了，所以他们现在已经很难跟得上我们全球的情况。这篇文章他们是写得非常非常讽刺的，那他们就是说奥迪他们口号 Vorsprung durch Technik， 那这个就是算很讽刺的样子的一句，因为德国科技领导创新，这个已经表示那是50年前的事情。我们现在这句话听起来非常非常的没有意义的，因为德国目前当然是跟不上别的国家工业了。那现在德国传统汽车公司他们觉得慢慢把汽车改成电动汽车，问题是这样子德国其实也跟不上 Tesla。 德国非常大的一个问题其实是德国人的态度的问题。刚刚那个 Christian Miller 他也是自己说了，德国的一个基本的问题是冒险或许不在我们的文化基因里。德国不喜欢冒险，我们最喜欢的是稳定的，那我们要保持一个平衡。那这个态度在一个改变的非常快的世界，会让我们得到很大的坏处。因为德国觉得不要改变了，改变了是一种坏的东西，那我们德国人是一个非常不乐观的看法的一个民族，所以平常德国人会认为我们的情况一定会恶化，所以最好做我们本来已经100多年做过的事情。那觉得这样子我们就会有一种那个
稳定的情况，不会改变的，不会恶化的，问题全球的科技还有工业就改变了。那德国这样是有一点 miss 掉赶上的机会了。我们在这篇文章有一个非常非常讽刺的一句话，德国的地位恐怕将一落千丈，沦为供美中游客参访的博物馆。所以德国就会变成一个保持以前的科技的一个博物馆，观光客从全球有钱的国家就可以去德国参观一下以前德国一个非常发展的那个情况如何。问题是这个酒是历史的事情，所以德国是算一个古代科技国家，那都已经没办法跟上美国中国工业的发展。那最后当然是可以说为什么会到这个情况，那一个经济日报的文章没有特地写到了，但是根本不用写到了。那他们说那个新的德国政府那个任务现在是重新创新德国，这个意思当然也是16年的梅克尔的德国工业企业全部都没落了。我们现在德国政府非常非常困难的事情是又再做出来一个很理想的德国的工业，那这件事情我们知道其实不太可能的，加上德国的严重的 brain drain， 所以德国本来的那个厉害的创新已经不存在了，所以德国自己的经济有可能会慢慢没落了。那最后以后完全没有跟上别的国家，尤其美国跟中国。谢谢大家，下次见。